这明有一颗痣，我记得这里有一颗痣。你华，我原本以为我可以一直照顾你。的。林叔哥哥，以后有机会我会原原本本的告诉你，到底是怎样残忍的事，能够抹掉一个人身上所有的痕迹，让你变得面目全非？如果你实在想见我，就来吧。Yes. 明明有一颗痣，我记得这里有一颗痣，我知道是你，我知道你就是我的林殊哥哥。你我，你不要再离开我了。女人的感觉总是这么不讲道理，越是什么痕迹都没有，我越能知道。 我记得这里有一颗痣。你我，我知道你就是我的林殊哥哥。你我，你永远都不要再离开我了。Oh no！我还能去苏宅看你吗？